大哥，搞定！今天呢，咱们来修一个华为 P50啊，手机进水了，然后不充电了啊，咱们来看一下怎么回事。现在咱们插充电器没有反应，然后呢，咱们来看一下这个电流计呢，它是一闪一闪的，这是有短路的情况啊，这个就叫专业。短路的话呢，咱们要排除是尾插小板问题，还是说主板问题，我们可以就是把这个拆掉。拆掉以后呢，咱们现在还是插这个充电线啊，发现呢它不闪了啊，不闪了的话呢，说明问题在主板上，会有短路的。咱们拆下来看哪里短路了。开始吧。通过咱们观察，其实这个整个主板它说是进水了，其实没有进水的痕迹啊。咱们把平面都拆了以后，没有进水痕迹。然后呢，在侧边就这个方向啊，发现有点糊了啊，咱们立起来看一看啊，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它已经烧糊了啊，说明呢这应该就是一个故障点。怎么解决呢？既然烧糊了，有可能就是线跟地线啊，就充电的5伏的那个线跟地线连一块儿了啊。这个地方咱们需要把它给刮开，刮开以后呢，如果是有烧断线的地方，咱们接线啊；没有烧断线的地方呢，咱们直接刮开以后把它刮断了啊，直接上滤油就可以了。现在是能充电了啊，就是一些细节啊，一个主板很亮，是吧？没进水没摔的，突然就短路了，要么板层短路，是吧？要么就是一些地方烧了。这个的烧的部位有些特殊啊，这个角上啊，大家一定要观察一些细节啊，这样的话呢，能在咱们手机维修过程中呢少走一些弯路啊。这就是华为 P50不充电的故障。